Hello，大家好，又到了 Jane Do 精油分享的时间。那我今天呢要分享的是我帮我儿子调配的这个咳嗽配方。那我有提到过，加入多特瑞会员成为一个芳疗师，它最大的好处之一呢，就是你可以随时随地调配你自己喜欢的一个精油的配方。那我其实这次选择的是，有香蜂草、蓝艾菊、丝柏、姜黄、尤加利以及保卫复方这几种的配方。那这几种配方为什么这个滚珠会有这种深蓝色的颜色？它完全不是人工的人工的那种颜色去调配的。它最重要就是它精油里面它自己本身就有这种天然的蓝色的一个成分它这个成分是在它蒸馏的时候它才会冒出来的这个蓝色的这个颜色。那这个颜色就是它的天然大家说母菊天然烃，也是母菊天然烃它其中的一个化学成分。好，那我接下来呢就是要来去讲说各个配方中它的独特的地方。好，首先呢，我想要讲到就是这个叫做香蜂草精油，英文叫做 Melissa。那它是一个非常非常稀有又珍贵的精油，它的叶片是要经过蒸馏的方式而形成的。它的气味很清新，然后又很甜蜜，还有一点淡淡的柑橘的香味。因为它采收是非常非常的困难，也就是说它的精油的含量是非常的少，它的精油的产量不到它原料的1/1000，所以价格呢是就是比较昂贵的一个精油。它主要是可以帮助我们强化我们的皮肤的防护力那当我们紧张压力很大的时候，你闻一下也可以帮助我们做舒缓。那再来呢，它可以强化我们的自信，然后舒缓我们的情绪，然后给予我们很大的一个活力。那它的香气呢，其实也可以帮助我们睡眠。所以睡觉之前，我们可以滴1-2滴的香蜂草，然后就是会让我们比较快的入睡。它主要的成分有香叶醛、橙花醛以及石竹烯，就是它的醛类的成分是比较高的，还有它的那个单萜烯的成分也比较高，所以它可以帮助我们活化，然后帮助我们激励。好，这就是所谓香蜂草精油。好，那再来呢，我要介绍的就是我这次调油的最重点的一个精油，叫做蓝艾菊。那你不要看它小小的五墨其实它的价格可以媲美香蜂草，它也是一个非常非常珍贵的一个精油。那它又称为摩洛哥洋蓝艾菊。那其实呢，你闻到这个蓝艾菊的味道，会让你的情感上得到很大的一个抒发。那在身体的局部的部分呢，也可以帮助我们舒缓我们的肌肉，然后带给我们皮肤也可以让我们皮肤有一个很好的一个舒缓。那因为它其实它里面有快烯还有天然烃，那这个天然烃呢就可以帮助，就是会有这个蓝色的颜色，主要就是它的天然烃。那快烯呢，因为有单萜烯的成分，也可以帮助我们激励我们的身心，然后带给我们无限的活力。好，这就是蓝艾菊精油。再来呢，我要介绍的这个叫做丝柏精油。那丝柏精油它跟水分有很大的一个关系，它可以帮助我们身体做循环。然后呢，因为它是蒸馏我们的柏树的针叶，还有它的细枝所制成的，所以它可以支持我们的身心，然后给我们的呼吸系统有一个很大的一个顺畅的一个效果。那它也可以帮助我们身体上面的血液的循环，然后帮助我们舒缓因为运动而造成的不适。所以当我们得到就是有一些静脉曲张的状况呢，我们晚上呢睡觉之前就可以滴丝柏精油再泡脚，然后再搭配一点点菊科类的精油，比如说蓝艾菊或者是你也可以搭配一点冬青以及柠檬草，然后就可以舒缓我们肌肉上面的紧绷。好，那它里面的成分有大部分是单萜烯类，所以它其实是非常的分子值是非常的小，所以它可以循环我们身体上的速度，在我们身体上血液循环的速度会跑得比较快，所以它可以帮助我们血液循环，也可以帮助我们代谢。再来呢，我要介绍的就是这瓶叫做姜黄精油。那这瓶也是非常非常的特别，因为它就是印度阿育吠陀
疗法中的一个主要的香草成分之一，所以它的历史非常的悠久，然后也影响到我们现在所使用的方式。它跟丝柏一样，其实也可以帮助我们身体维护很好的血液循环。那其实因为所有的精油，它们的成分，它们的那个分子都是非常非常的小的，所以几乎所有的精油都可以帮助我们达到很好的一个血液循环的作用。那血液循环其实精油它跑得很快，大概2-3个小时，它其实就可以经过我们的身体一圈，然后就可以排泄掉。那好的精油它绝对不会残留在我们的身体，它会把我们不好的地方把它补足，所以就会比如说我们其实只要舒缓我们的手臂，可是精油它就会跑到其他它知道我们比较弱的地方。那姜黄精油它可以帮助我们新陈代谢，帮助我们的身心得到新陈代谢，然后可以提高我们身体的防卫机制，它也可以影响到我们的情绪，让我们的心情能够得到平复。它也可以呢帮助我们身体做净化，然后做洁净。它有主要的成分是属于酮类的一个成分，所以它对伤口的愈合也有非常好的作用。那因为姜黄精油的酮类含量比较多，所以一定要注意它的稀释的方式，就是要主要大量的稀释来去做使用。好，以上呢就是我介绍的它各个的精油的单方。那所有的精油其实只要它是天然的，然后只要它是安全的、有效的，我们都可以呢用不同的方式来去做调配。那当然呢，用不同的单方来去混合变成一个复方精油，它就会有很强大的一个协同作用。那当我们用了一阵子之后呢，我们就可以试着调配不同的配方，那就会帮助我们的身体的抵抗力。因为其实治疗疾病都不是靠这个身外的药物，甚至精油。身外的药物跟精油其实都是帮助我们能够舒缓我们自己的身心，然后帮助我们的抵抗力，帮助我们的身体的免疫系统来去抵抗任何的一个病菌。好，那我今天就分享到这里喽，拜拜。